最近天气太反常了，然后在家呢，白天吹空调，晚上也吹空调，导致呢一不小心就感冒了，一直的咳嗽，特别难受啊，咳的呢睡也睡不好，吃也吃不下。然后今天就回到村里老家呀，有一位年龄比较大的这个奶奶，她以前呢在村里行医多年，她叫我去村子旁边找一种植物，叫做咳嗽王的一种植物，对我现在这种情况呢帮助特别大。前段时间呢，也就在一位老乡家老房子边上墙壁上呢发现有很多，现在呢我就拔一些回去哦，顺便呢拍一期视频给大家看看在你的家乡有没有这种植物啊。今天我们要说的这种植物呢，其实在农村很多地区都能见到它的身影，不仅在我们这个地方有啊，像云南、贵州啊、四川啊、浙江啊，包括广东地带都可以见到它。看一下身后有一栋老方家这个泥房，就是以前的老房子哦。现在呢，因为这些房子都成危房了嘛，很多都要拆掉。也就是在拆这个老房子的时候呢，来帮他搬这个房梁的时候啊，就在他家房子的边上的一块墙壁上发现了一大片。这个说实在的，这种植物生命力真的是特别顽强啊，它是从这个墙壁的石头缝里面长出来的。看看这下面呢，堆放了很多这个废旧的房子拆下来的一些木头啊，房梁啊，包括门这些哦。也就是在这里堆放这些木头的时候，无意看到石壁的上面长了很多这种植物，看到没有？哇塞，太多了啊！看上面一大丛，看起来呢非常的漂亮。看看上面这一丛，哇，长势真的是太好了啊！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根系呢，就在这个下面，这里看到没有？这个墙壁都是石头啊，就是长到这个石头的缝隙里面啊。它的根茎呢，有点像这个人参一样，所以在当地也有人称它为土人参。看看它的叶片，摸起来滑溜溜的啊。然后我们再往上看，我们可以看到它上面结出来的这个果实，也就是它的种子啊。它开出来的花呢也是非常的好看，因为现在可能是比较暗了，天气比较阴凉一些，所以这个花们没有开放啊。花开出来像五角星一样紫红色的啊。像这种植物呢，你可别小瞧它哦，它是药食同源的一种植物啊。它的叶片呢，还嫩绿的时候啊，我们当地的老乡就会采摘它来当菜吃。哇，看一下，这里呢也有一株，哇，这一株长势特别好。这个呢就是奶奶叫我来爬的止咳草，它的叫法确实非常多，在每个地方的叫法都不一样。在我们当地，就称它为长命菜，然后止咳王，还有土人参，有的地方啊称它为化癌草。相信很多网友啊对我们当地称止咳王的这种植物并不陌生啊，因为在农村随处都可以见到。但是因为我的账号没有资质跟大家分享它到底是怎么使用的啊，如果你想了解的话，可以自行网上科普一下。不过在这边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，万物都有副作用啊，你如果要使用的话，一定要在专业人士或者医生的指导下进行使用。不知道在你的家乡把这种植物叫做什么呢？